总谓浮云能蔽日，长安不见使人愁。残余的力量总比绝望更多，曾经倒下也要在战场。多亏守约，家才有家的样子。犯下的错以一生代价弥补也不为过。急于迎头痛击，横扫万军，会奉陪到底的。活下去，为了无可替代的人们，可战不可屈。历史书写于平凡人。埋伏在草丛里冷吗？绵延万万里的脊梁，撑起家国傲骨，你们什么也夺不走，反而会献上全部所有。你迷失了，入侵者的下场。沙漠中的花意味着无限希望。谁与和平为敌？谁先与我一战？我酒量很糟，可那爱吟诗的朋友也好不了多少。玄策在身边时，大家会开心。一起守过长城的就叫战友，与友人分享美酒，滋味会更加甘醇。在我手里，正义从不会迟到半秒。长城在，故乡就在。